西。哦，假设你做出这样的东西，然后你把它做一些近侧，哦，那近侧在这里，然后选取，确认，好，然后镜子本身是一个面，镜面，但是你从2D 从侧面看是一条线，是一条线，所以它让你画一个线，好，这个线看你要画在哪里，画在里面也 OK， 它没有说一定要在物体外面，画在里面这里也可以，也可以，它可以叠在一起。好，叠在一起，这个就是近色而已。那点下去以后就完成。那他会问你有一个选项是说，原来东西要不要删掉？原来东西要不要删掉？当然，通常是不删掉，因为做对称的东西，所以不删，就完成。所以你仔细看，它没有什么特别的地方，它没有什么特别的地方，就是把近色线或者近色面，以后到3D 叫做面，就把它建构出来。那个镜子摆在哪里，东西就会产生在哪里。只是要不要删掉，所以它没有延伸的东西，例如说参考什么没有，完全没有，所以这个是比较单纯。不过看到这里，我就要特别讲一个东西哈，看一下课本5至56。我来打一个字，好，随便，然后10好了，好 ，OK， 好了 ，A B C D E F。好，很小，没关系，先让大家看一下。好，你看我要做近色，选取近色，好，1个2个，好，这没有问题了，近色完成没有问题。可是你有没有想过，这个近色过去怎么会长这样？这近色过去应该是 A 还是 A 啦 ，B 应该颠倒嘛。C 也要颠倒，对不对？好，那主要是一个东西没有开，所以课本5至56页上面，你这个参数 MRR， MRR 是那个镜子 ，mirror 是镜子，所以你打 MRR 就可以找到第4个。你看，我现在往下选第4个，左下角 text， 它的设定值现在是0，你把它设定1。好，1是打开，0是关掉，这个我们大家知道。好，把这个删掉。那我们再做一次近色，近色，选取，确认。好，这个才是近色，这才是近色。好，所以一般其实我们并没有特别预设值是没有调整的，预设值是0，预设值是0，所以你近色是会近色，但是并不是我们想象镜子的效果。所以如果你要让文字只有文字才这样子哦，这个是针对文字哦，这 TXT 这个英文是文字哦 ，text，middle text 这里是针对文字，所以只有文字才有这个效果，只有文字才有这个效果，图形没有，图形没有，图形真的就是例如说举这个为例，就是这样子对过来，这边是在右边，这边就会在左边，右边左边，那这样就可以完成。所以你特别要注意一下文字。如果真的要有所谓的近色效果，必须去设定这一个参数，设定这个参数，不然的话，假设我把它调回来，往上，好，我把它调回来，调成0，关掉，0就是关掉哈。我先把它复制一个出来，好，来做近色，近色这一个东西。好，那你就可以看到，这个是这个近色出来，结果它并没有像我们想象的 A 颠倒 B 颠倒，那主要是因为我们把它关掉，我们把这个东西关掉，这东西关掉，那刚好这边也没有这个例子，它只是提示你那个部分。那像最近我在中研上课，那他们这个礼拜5要考试，要考 AutoCAD 他们的证照 ，AutoCAD 官方他们的证照。那其实我记得考古题就有一题这个，就问你这个怎么调整，就是我要做出这个结果，我要做出这个效果，我要做出这个效果，那问你那个参数要设定为多少？那只是把它打开，设定成1，1就是打开，0就是关掉。一般在数位这种东西，1、0就是打开关掉，打开关掉。好，那这个因为很单纯，所以做一下这个5至57，这边就是。像第一题来讲，
其实你不知道做过几次，可是你现在会想到说，哎，用近摄，那我怎么做？我怎么做？这个就是很明显的把那个镜子啊放在物体里面，不是放在外面的情况，不是放在外面的情况，哦。然后3跟4都看得到是对称，哦。2的对称就要从45度那边把它切一条线才看得到，才会了解。然后你也可以适时的用偏移复制，第二题啊，这样子会比较有一些结果，哦，比较有一些结果。来，让大家来试试看，哦，来。